大家好，本期视讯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7月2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7月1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201.02，收盘价是209.86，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13.23，最低价是在200.85。那在盘中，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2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收在了前一日 K 线最高的上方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 1.354 亿股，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.41 倍，抱有大的成交量。KD 值双线是继续上行，开口不变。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。MACD 双线也是继续上行，开口增大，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绿柱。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的短期多头趋势在继续增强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7月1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影线的实体长绿 K 线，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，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上涨的行进中。那当日的这根 K 线它是一个高开盘，然后开盘之后股价即一路向上，那突破了前高。这个前高我们指的是前一日 K 线的最高，也就是在203附近。还有一个前高就是我们之前看到的是在2月29日这根 K 线最高，也就是206这个位置。那么股价在盘中就是突破了这两个高点，并且我们会看到它在开盘的时候即站上了200关口。那么200关口呢，在这个位置成为了一个支撑。那再有多头力量的推动呢，股价是一路向上。上方是在213附近遇到了压力，然后收在了当日 K 线相对高的位置。那收盘超过前一根 K 线的最高，成交量增。那这根 K 线显然是一根上涨，也就是继续上涨的信号。对，但是呢，这样的一根 K 线由于留有上影线，说明上方是有卖压的，也就是在这个区域是有获利出场的。那么我们要小心，日后股价很有可能会出现回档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单一 K 线而言。我们再来看看 K 线组合方面。那 K 线组合方面如果我们把6月25日到6月27日这3个交易日的 K 线合并，这是一根实体长绿 K 线。那7月1日也是一根实体长绿 K 线。那么这样一来，3根 K 线加上6月28日这根 K 线，就是3根 K 线形成了叫一星二阳的一个 K 线组合。那一星二阳呢，出在上涨的过程当中这是一个上涨的一个 K 线组合的架构。也就是说一星二阳是具有上涨的动能的。那出现这样的 K 线组合的架构将预示着股价会继续上涨，或者在日后至少会有新高的出现。那么这样的一星二阳呢，只有当日后股价跌破了第一根阳线的最低，那么就是6月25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是182，那股价只有跌破这个位置呢，才能够瓦解这样一个上涨的动能。所以我们会看到在到达182之前呢，上方还是有很多支撑的。其中我们从 K 线的支撑来说，其中这根中间的星线的最低，也就是在195这个地方，它将是一个比较强的支撑。对，也就是要瓦解这个一星二阳的动能之前，首先要跌破195，然后再跌破182，才能够瓦解这样一个上涨的动能。当然在这期间还有各条均线值会成为支撑。
好，那这是我们说的这样的一个K 线信息的解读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，我们调出辅助线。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讯我们对7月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继续上涨，我们给出了2个收盘价的点位，一个是收盘价会在199，另外一个收盘价是在会是在205附近。对，那么实际在7月1日收盘价是在209.86。出现了上涨，对，当然我们还有一个第二个可能，我们给出的是股价会出现回档，是收盘在194附近，对，那当日的这个收盘价在这个209附近呢，是出现了上涨，至于我们预测的上涨啊，也就是205这个点位，虽然在点位上相差较大，但是呢，方向和收盘价的性质是完全一致的，也就是相同的。那我们预测的收盘价在206附近呢，205附近呢，它也是站上了前高。对，好，那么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呢，说出现这样的一根上涨的 K 线呢，再形成一个一星二阳的K 线组合的架构，那股价会继续上行，所以我们先来看股价上行的目标。那由于目前股价的收盘价现在已经站上了206这个位置，也就是突破了我们原来的第一个目标，所以我们把它先删除。好，那这样一来，我们就会看到目前股价再继续上行，到来的第一个目标就是在2023年12月28日的这根 K 线的最高，也就是265，它将成为现在就是日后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。我们变换一下颜色。好，那么这是它的第一个目标，站上这个位置啊，我们会看到股价将会瓦解自2023年12月28日以来的这一波下跌。对，那但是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前，我们依然说这条下行趋势线，这个1号趋势线将是股价上行的一个强压力，因为在这个之前啊，我们还是再回顾一下这根下行趋势线，它是特斯拉股价历史最高和接下来的2个低点形成的一个下行趋势线。它也是最后一条下行趋势线，但是在之前股价的反弹的过程当中啊，我们会看到有1、2、3、4次都是遇到这条趋势线而出现了反转向下，而现在是第5次，我们会看到已经接近这个位置。那么股价也是极有可能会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的，所以股价越来越接近这条趋势线，那我们说股价要想到达第一个目标265，这个位置将是一个强压力。那么在7月2日当日 K 线和这条趋势线的交点呢，是在还是在220附近。对，那这个位置是股价上行的一个强压力。当然在到达它之前，这个前一根这根上涨 K 线的最高213，它也是一个强压力。那如果213被站上，我们会看到在这根 K 线是抱有大量的。虽然现在股价其实从这个6月26日这根 K 线，我们会看到会瓦解了之前的带量的 K 线。那这个7月1日的这根 K 线其实也瓦解了4月29日这根带量的 K 线，就站上了它的最高，也就是叫换手成功。那么日后股价如果再能够站上213呢，再瓦解这个带量的 K 线呢，那么我们说股价一定会有继续上涨的走势。所以我们说啊，现在要想
到达第一个目标265。现在目前首先要突破的两个压力位，一个是213，一个是220。好，那么我们继续延伸向下说。那当然，如果我们说股价突破了这条趋势线之后的压力位呢？那我们说，在这样一个宽泛的区域，实际上每一个点位都是一个压力位，也就是当突破这根下行趋势线啊，在到达265之前，每一个点位股价都会有可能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，也就是出现回档。对，当然，如果出现回档，那么这条最后下行的趋势线回档之后不跌破它，继续出现反转向上呢，那么我们认为，那么股价这样的一个多头趋势将会继续被建立，对，或者叫继续目前的这个自4月22日以来的多头趋势。好，那么这是我们说的第一个目标。那第一个目标如果被站上之后呢，第二个目标我们要给出的是上方的这个300关口，也就是说是2023年7月19日这根 K 线的最高，在299附近，也就是300关口。对，那么站上这个位置呢，那么我们说将会继续自2023年1月6日以来的多头趋势，就是继续，因为下方我们会看到这一波如果上涨，下方是有底高，那上方呢还差头高，所以站上300关口才能恢复自2023年1月6日以来的多头趋势。好，那我们再给出一个目标，如果这个目标被站上呢，那么我们说在2022年8月份和这个9月20号这3个高点将是第3个这个目标。那我们取呢这个2022年9月21日这根 K 线的最高是在313.8，我们取整数314，加一条水平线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我们再变换一下颜色。好，那这样一来，我们就可以很清晰的看到了股价上行的3个目标。我们来重复一下：第一个目标是265，第二个目标是299，第3个目标是314。这是目前股价上行的3个目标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行。那么股价下行目前不变。第一个目标依然是要瓦解自6月11日以来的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，那也就是说，相对于目前股价的前低，就是6月17日这根 K 线的最低，对，也就是在177这个位置。好，那么这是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。那在到达这第一个目标之前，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，如果我们从 K 线说，这根星线的最低195，还有这根一星二阳第一根阳线的最低，那182，也就是它的最低，这将是股价到达第一个目标的2个支撑。那如果从这个均线值来说，5日均线值是在202附近，对，还有一个就是20日均线值是在185附近，那这2个点位也是股价下行的强支撑，所以这是我们说的4个在到达177之前的4个点位，对。那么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呢，将会瓦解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，那股价接下来的目标一定是168。跌破168，那么就是要继续掉头向下，那么接下来的这个目标呢将是139，
这是股价下行的3个目标。好，那目前实际上我们可以这样说，目前股价所处的位置啊，实际上它站上了这个上方的头低，下方有底低。那也就是说，目前股价的位置现在是瓦解了自2023年12月28日以来的这个空头趋势，对，也就是这个空头趋势是被瓦解了。那么股价目前是掉头向上，所以股价如果出现回档，下跌，它最终的目标就是要跌破139这个位置，跌破这个位置才能恢复。自2023年12月28日以来的空头趋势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日后股价走势的一个分析说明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盘中7月2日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就是前一日 K 线的收盘价，也就是这根实体长绿 K 线实体的上沿。我们取整数在210附近，对，之前我们给的是前一个交易日实体的下沿啊，股价是一直是在盘中是在它的上方运行的。好，那么我们为什么要关注210呢？也就是出现这样一根含有上影线的实体长绿 K 线，并且带有大的成交量，上方有卖压，所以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啊，股价如果不能够在210上方运行，而在它的下方运行，我们认为很有可能股价会回踩5日均线值而出现回档，或者不会到达5日均线值，在这个地方继续出现一根休息的 K 线，对。但是如果股价能够在210上方运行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会有新高的出现上涨，或者至少会出现横盘向上，对。横盘向上，我们指的是收盘价超过前一日 K 线的收盘价，但是在前一日 K 线最高的下方，对，我们才把它称为叫横盘向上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要观察210的理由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目前我们有一个25%的多头仓位，分别是在6月12日收盘价5%建仓，在6月17日和6月26日2根 K 线的收盘价分别是做10%的加仓。那这25%的仓位呢，这个成本价是在189附近，对。那么目前如果没有获利，当然是继续持有的。我们给的止损位呢，也是在183和180附近，是在这个位置，对。那么到了7月1日收盘价在209.86这个位置，对于这样的一个多头的仓位呢，我们是要继续加仓的，也就是再继续加仓10%，这样一来仓位就达到了35%。那么目前加仓之后的成本价是在195附近，对。好，那么加仓的理由就是收盘价站上前一日 K 线的最高，出现增量的，就是抱有大的成交量，对。那这是我们加仓的，在技术上加仓的理由。好，那么加仓之后，那么这个仓位呢，我们的获利目标呢，我们不会给出获利的点位但是这个我们的目标是要加到全仓，加到全仓就是要加到50%这个位置，也就是账户资金的50%，我们把它称为叫全仓，对。那我们的首先的目标是加到全仓，当然如果加到全仓之后呢，如果继续有多头的走势呢，我们才可以考虑加到满仓，满仓就是把100%的资金全部进入，对。所以现在我们的目标是加到50%。好，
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仓位呢，我们目前由于已经是获利的位置，虽然我们不给获利的点位，但是我们会给出停利的位置。那目前停利我们要守5日均线值，5日均线值在7月2日我们测算是在202到203附近。假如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股价跌破了5日均线值，可以停利出场，对，就是停止利润的损失。对，那假如不想出场，会想等待继续做多，就是回档后继续进场做多呢？就是继续加仓做多。对，那么我们对于这个仓位，我们还要给出止损位，我们继续守20日均线值。20日均线值在7月2日，我们测算是在185附近，也就是从原来的183提升到185，这是对这35%的止损的位置。好，那么如果之前我们说，在加仓的过程当中，每一次加仓，如果之前没有建仓，对，就是没有入场，那例如在7月1日，我们给出了加仓建议，那在这个位置可以是出自建仓，也就是5%进场抢反弹。对，假如在这个位置5%进场抢反弹呢，由于还没有获利，给的止损位就是守这根绿 K 的最低，也就是守200关口这个位置，或者守5日均线值。如果比如说在6月26日有5%进场，那么在7月1日是10%加仓，那这样一来呢，对于这15%的仓位，我们同样给出的止损位是守20日均线值，守185。对，好。再总结说一下，也就是进场抢反弹是守当日这根 K 线的最低。如果已经进场，现在是加仓，那么我们给的止损位一律是守20日均线值。好，这是我们对于多头的描述。我们再来看空头。空头目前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，包括从这个后续走势的分析说明说了，这条趋势线和当日 K 线的焦点，也就是在220这个位置，以及前高213，也就是213到220，目前这是空头一定要守的位置。对，假如没有多头力量的进入呢，那么我们说股价在这一波上涨到这个位置是很有可能会出现回档的。对。所以这是空头要守的位置，那它的目标呢？我们说一个是下方最近的目标，就是要跌破200关口，也就是让股价重新回到200关口以下。还有一个目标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一星二阳第一根阳线的最低，也就是这个182这个位置。当然，20均线值185也是它的目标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的描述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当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，请能否在屏幕下方按下点赞按钮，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，谢谢大家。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前高213，第二个压力位是219，第三个压力位就是265。当然我们说了，在超过219之后，各个点位其实都是压力。好，那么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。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，是从202到203。第二个支撑是200关口，第三个支撑是195，也就是这根星线的最低。第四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，在193附近。第五个支撑是185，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。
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，我们给出7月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给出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继续上行，如果是这样，它将是高开盘，或者是一个很小幅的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07，最高上方会到达218，然后收盘会收在215附近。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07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继续上涨。也就是继续上涨，我们认为股价仍然会有新高的出现，并且站上前一日 K 线的最高。当然我们也不排除会横盘向上，收盘价在210到213之间这个位置。对，好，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会给出2个点位，一个点位是在215，另外一个点位是在213到210之间。对，当然同样走势最低是在207这个地方得需要遇到支撑才可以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可能。第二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回档。如果出现回档，它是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11，下方最低会回踩到204，然后收盘会收在207附近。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它必须是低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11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回档。好，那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7月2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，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。